华菱空调零误差日。什么？华菱空调？这不是我家用的那个吗？对啊，这里说请我们去他们的工厂抬杠啊，不是，是去做打假，估计是想秀一下他们生产零误差。哼，华菱不是被美的收购了吗？还敢这么叫嚣打假，不怕真有误差？可以哦，万一你把人家整出误差来，说不定把你留在世界500强工厂吹一辈子空调。反正广东这么热，华为么啊？那我们冲！冲！